这地卖吗？卖，卖卖卖！这地卖，卖多少钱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来买你的油井地。这地怎么会卖给你呢？ 要想来看看我这个倒霉样的话，我告诉你，我这边风景独好。是吗？我怎么看这脸上苦巴巴的？你要看着高兴呢，你笑呗。我一路就是笑着来的。笑够了你就请回吧，也没有什么玩意儿可笑了。 陕北高原盛不下你，我笑够了。这地你到底卖不卖？你哪儿来这么多钱呢？你想想。 咱家谁还能给你这么多的钱？阿顺，我阿姨，你不要打电话给他，他会瞧不起我这个爸爸。万顺，孩子的钱我给你了，这口井开不开你自己决定吧。 你要干嘛？你开不开这口井，我都不走了。樱花，你离不开石油，我离不开你，这是我的命啊。